小奶猫一觉醒来，竟然发现家里多了几颗小鸡蛋。看着孵化箱里的蛋蛋，小奶猫一脸的疑惑，难道主人孵化鸡蛋是为了给我补身子吗？原来今天猫妈妈又怀孕了。主人为了猫妈以后的身体健康，竟然做出了一个大胆的决定，提前给猫妈孵化一窝小鸡，用来以后生完宝宝坐月子用。为了防止孵化鸡蛋的期间不出差错，主人特意让这只小奶猫负责看管。而这只小奶猫也是非常的懂事，为了能给妈妈一个健康的身体，每天都会守在孵化箱一步都不肯离开。可是小奶猫毕竟也是一个孩子，从未见过的美食放在它眼前，哪能不动心呢？就在这时候，小奶猫由于太饥饿了，它竟然不断地舔舐自己的手指，来缓解自己饥饿的肚子。或许它此刻明白一个道理，身为孩子都不为妈妈身体着想的话，那还会有谁肯照顾妈妈呢？如果朋友们也感觉小奶猫做法对的话，请允许我给它点个赞表示支持。而这时主人为了测试小奶猫是否会表里如一，特意把它放进了孵化箱里面，看看小奶猫到底能否完成考验。没过一会的功夫，小奶猫开始行动了。只见它在鸡蛋身上不断嗅来嗅去，看它有模有样，真的好可爱，似乎正在判断哪个鸡蛋里有小鸡似的。然而果然被我猜对了，小奶猫这时候已经猜中了一颗即将孵化的鸡蛋。它想用自己身体的温度尽快的孵出小鸡出来，然后让它们快点长大，就可以给妈妈补身体了。主人可能被小奶猫的孝心打动了，特意又给它拿来了一颗。看着这么可爱乖巧的小奶猫，不由得让我的内心有些冲动了，真想立马也收养一只带回家。朋友们是否和我有同样的感觉呢？而且小奶猫快睡着时还特意嘱咐我，让我不要忘记给它点赞关注，因为下次让我看到它孵化出来的小鸡，好奇的我很欣然的同意了。